是我的姜母茶，里面有姜，还有黑糖。去寒用的，所以 OK， 健身房举重是帮助我调整身体的曲线，骑车爬坡，骑车是让我运动心肺的运动，让我很 fit。 然后呢，海边是来玩，就只是来 play。 我觉得这样子三个就搭配得很好。今天是满月，通常满月的时候我会洗满月澡，满月澡，然后我会把洗澡水带到海边撒给母亲大地，有点像许愿一样。但是呢，今天我就不用了，因为我就泡在水里面，母亲大地就知道我现在最需要的是什么，然后补给给我。我觉得真的很有效，从开始冲浪来海边玩水的一个礼拜来，真的有很多好事情发生。远处有打雷，但是那边有一点点晴天，可以看到一点晴天，但是那边好像有雷雨在那里，但是没有关系，我已经全湿了。海边的狗狗忘记带面包，家里有一大袋面包给他们吃，忘记带来 ，sorry， dogs。 我其实很怕狗。报告，现在在下大雨，涨潮，下大雨。所以看，这里是雨水，这里是雨水，这里是海水，海水来了，海水扫到雨水，海水碰到雨。到罗东，罗东是大晴天。为什么我没有？肚子很饿，我先吃一颗芭乐。我今天做了一个很重要的决定。就是我决定开始不计算卡路里了。一直以来我都会用一个网站记录我的卡路里，一开始是用 MyFitnessPal， 然后最近我开始用 Chronometer。 Chronometer 很好，因为它会列出所有的维生素、矿物质，连蛋白质也会列出所有的氨基酸，所以你可以一下子就看到说少了什么，多了什么。你不要看我这样子吃，我这样子吃下来只吃马铃薯，其实维生素矿物质都足够，唯一不足够的就是维他命 D， 但是那个可以晒太阳就得到，还有钙不太够。那我最近开始吃菠菜青菜应该 OK。以前用 MyFitnessPal 还有 Chronometer 记卡路里之外，也是要计算，最重要的是计算说我吃了几公克的蛋白质，吃了几公克的脂肪，还有吃了几公克的碳水化合物。所以我想要不计算了，因为有的时候煮了一大碗的面，然后输入了这些卡路里，然后就想说一定要把这些面都全部吃完，但是可能肚子已经饱了。所以我觉得我已经可以开始，我想要开始练习不依赖记卡路里，然后开始我直接跟肚子，自己的肚子对话。
让他告诉我说 OK 很饿了，现在所以你最近要多吃什么东西， OK 吃饱了不要再吃了，这样子。我最近觉得就是电脑输入的这些数据跟我吃进来的维生素卡路里有差异的，因为毕竟你看比如说这个巴朗，那电脑里面的资料显示说哦这几公克然后有多少卡路里，但是每一个巴拉的甜度不一样，生长的气候不一样，营养多少。嗯，那我一开始记卡路里日记是就是要确认自己没有超过卡路里，一开始我都吃800-900卡，然后一定要每天要达到多少公克的蛋白质，多少公克的脂肪，那时候吃生酮饮食的时候，然后我会很努力的记大概10天、12天，然后突然就有3天不记了，那那3天不记的时候就是因为受不了，然后狂吃狂吃狂吃，然后过了一个礼拜之后才会慢慢的心情又调整好，然后又回来好吧，好好的努力的调整，然后又开始计算卡路里。所以计算卡路里是非常痛苦的一件事情。那我开始用 chronometer 是就是开始这个植物性全食然后以淀粉类为主的饮食，所以它的不一样就是我要确认我有吃够卡路里，所以一开始的时候我要吃3500卡样，然后最近降低到就是 maintenance， 我一天消耗多少就给它吃够就好。那因为这样子的疗愈，经过6个月这样子的疗愈了之后，我觉得我跟我的身体机能变好了，然后我觉得我好像可以跟它直接对话，不需要这个电脑的资料库一样，这样子的一个差异。所以是因为经过了这一段时间的疗愈之后，我才可以开始启动，然后我大概也知道说 OK 大概1200卡感觉是多少食物，然后2000卡感觉是多少食物，我觉得这会带来很棒的自由，然后会在心里面挖掉一大堆的压力。所以我很期待，虽然有点害怕，感觉好像我的腿骨折，然后我不要用拐杖，就会有那种无助的感觉，好像突然瞎掉了。但是一切都是过程，所以我现在决定就是不计卡路里，不算卡路里，健康的吃，然后看肚子饿就多吃一点，肚子不饿就不用再吃了。肚子很饿，佛学灾难说要去健身房，所以我先吃一些葡萄干。他在切马铃薯，我们把马铃薯蒸完了以后，健身房回来打马铃薯泥，烤马铃薯。今天在健身房练的是胸，所以胸的动作都是推，把东西推开，离开你的身体。我很少练胸，所以这些动作对我来说还蛮难的。这个是我第一次做这个动作，佛学灾难教我的，而且我用很轻的重量，大概只有6公斤而已，就是这样往上推，往上推。这个椅子下面脚有把它卡住，所以你可以固定，稳定自己。我很喜欢重训的一个原因就是它可以很容易的帮你的气推开，所以胸膛手推开的时候很可以把心中的闷气推掉。Yeah, 我到这里就有点累了。我做重训的时候不会按照规矩的数数，我想要做几回就几回，通常是很多回。这个是佛学灾难帮我拍的，我叫他站我前面，但是他站我旁边，同一样的动作，然后他教我说手要有一点点斜的，这样子比较可以用到胸膛。那真的这一回我用，这一次我练完胸膛了之后，胸部有比较挺。通常你的bra 都是
它的 padding 在外面把你的胸膛挤大，但是练完这个 chest day 之后，感觉胸部下面有东西垫起来呀。那这个动作也是练胸，如果那个哑铃举更高的话，就会练到背。我很不喜欢这个动作，因为我一直找不到那个感觉，所以我一直像毛毛虫一样扭来扭去呀，这个很难。然后我的肩膀不知道为什么一直很痛，我不知道手要伸直还是弯曲，手伸直会比较好。那佛学家人是说头要抬起来，但是头抬起来脖子又会很痛。在这里这个是佛学宅男，他其实比较是佛学猛男呀、yeah, 他很有运动的基因，运动的天才。他在高中的时候可以选择要去运动自由班或者是物理自由班，他选错了，他选物理自由班。这也是他教我的一个机器，我没有用重量，只是用原来的重量推开胸部的闷。有时候你看我做动作用机器或者是做动作有点不标准，像这个就完全往下滑。那这很多时候我跟佛学宅男会自己发明，因为想要 target 身体的某一个部分，所以姿势可能就没有像教科书那么标准，但是可以动到我们想要推开或者是移动的地方。健身房里面有很多镜子，我怀疑他们都有那种特别瘦身的效果，但是很喜欢照健身房的镜子。这是外面的风景，你可以看到街上的人。这样子就结束了我的 workout。 马铃薯蒸好了一大锅，然后这两个是因为放不下，所以我直接把它放到气炸锅里面烤，软软的，中间软软的。再做一个沙拉，里面有芹菜还有香菜，这白白一块是马铃薯，然后我要加这个 peri peri sauce， 它很咸，5毫升就有124毫克的钠。倒一点点就好，倒一点点就好。差不多这样，然后搅拌。芹菜有很多的钠，吃起来真的很咸。现在还不是台湾产芹菜的季节，所以这个芹菜是进口的。酱好像不太够，试吃一下味道。还不错，现在下午2:30，我才开始准备我的午餐，今天的第一餐。通常都会这样子，很晚很晚才会开始吃东西。这个是蒸好了之后拿去气炸锅里面烤的洋芋，好像洋芋片， yummy。加一些醋，的马铃薯温沙拉，配上薯片，烤薯片。OK， 今天是满月，我要种一些东西。这个是泡了很久、有点发霉的青椒种子，因为青椒很贵，所以来撒，看谁会长出来。然后这一杯是菠菜。菠菜根，下雨了。
九层塔 basil 撒在这边，这个是 oregano， 还有我忘记了，然后这个是 shiso 紫苏，我把它倒在那个盆子里面，让它自己长。OK， 我的农场完成，满月农场，结果又变阴天。早上的乌云终于从海边飘过来这里了。晚餐气炸马铃薯，烤得很脆。这是蒸过了以后，就是午餐的那些同一批马铃薯，把它烤一烤，配番茄酱 ，yum yum。现在是晚上，通常到晚上我的身体就会觉得肿起来，但是只要早上有去冲浪，去海水里面泡一泡的话，整个关节，特别是大腿这边、手、肩膀这边、手臂都觉得很轻盈、瘦瘦的，很紧实的感觉。下雨天，昨天晚上是满月，然后我晚上就有点亢奋，睡不着。早餐我决定打豆浆，非常 healthy 的豆浆，里面有台湾黄豆、台湾姜、台湾姜黄、外国的糖、印度胡椒粉，还有这个一大把的菠菜，再加水。漂亮的绿色 smoothie， 里面有很多蛋白质、很多纤维、糖，还有植物性营养素。这个很 special， 这个是有机黄豆原生种的 soybeans， 小小的，看起来很可爱。应该是昨天卡路里没有吃够，所以我现在经过这个素食水饺，很想要买回去蒸来吃。拜拜。今天去超市买的菜有有机的空心菜，一个超级大的有机甜菜根，很便宜哦。这个红柿子、水果、香菇、洋葱，还有调味料，还有豆腐。所以豆腐应该是今天买的东西里面就是有加工过的东西。Yeah， 这些都充满着，这些就是我的维他命。维他命，今天我要补一个维他命大餐。我想要做凉面，然后用甜菜根、洋葱，还有一些芹菜拌进去。先把黑芝麻炒熟，是用右手拿镜头，然后左手翻锅，耶！这个是quinoa跟米做成的面条，面很棒，很 Q。虽然煮了很久才煮熟，但是很 Q。做好了面、麻酱，没有油的，但是只有芝麻油，芝麻里面的油。大蒜、水草、空心菜，所以面的搭料油。这个是气炸锅烤的香菇、生的芹菜、生的甜菜根、生的洋葱，还有很新鲜的香菜。出去骑车，穿的好像现在是夏天一样，但是其实外面应该蛮冷的。我有带外套。这是我的腿今天觉得很瘦，所以穿短裤，暴露多一点的皮肤，吸收维他命 D。
免费的维他命 D。 今天风景很漂亮，秋天那个也长，秋天的草也长出来了，空气很好，看得很清楚，可以看到山上面的一棵一棵的树。芒草，蜻蜓，哦，蜻蜓，哦，还有水，因为昨天下雨。黄昏，现在太阳的位置变了，下山的地方以前比较在那里的，现在变到这边，所以又看到很多以前没有看过的风景。黄昏，那边还有好远好远的地方，以前都看不到的。我蜻蜓，我骑了两趟，然后今天很有力，因为最近睡得很好，早睡早起，所以很有元气，很有力气。然后当我很喜欢这样子骑山坡，骑脚踏车上山坡的感觉，因为你的那种心肺都被掏出来，呼吸呼到底。后来爬坡的时候几乎都在做 Kapalabhati， 就是瑜伽的一个呼吸法。 Kapalabhati， 鼻子吸，然后嘴巴呼，然后肚子一直往内收，等于在练呼吸法，一边练臀部一边练呼吸法。今天我骑了69分钟，620卡，燃烧620卡 ，average speed 16K， 爬了差不多500公尺，骑了18公里。那这是我的骑车后的 snack， 两个软软的柿子。Hey pup， puppy， 罗东红豆汤圆，这70块，本来我要去买饭团，饭团还算是全食，唯一就是太咸了。对，买了一个没有油、没有盐、符合我的饮食条件的红豆汤。今天的晚餐剩下来的沙拉、甜菜跟香菜，然后拌中午的芝麻酱，还有这个剩下来的面，我应该会搅拌一些番茄酱，还有这个红豆汤。红豆汤很甜，很好吃，这个沙拉。今天一定没有吃够卡路里，明天早上早餐肚子一定会很饿。